打游戏啊？生气了，我测试了一下上周开发的游戏，不睡了吗？气死我了！我睡还不是因为你安排的行程太无聊，每次出来都这样，一点创意都没有啊。知道宝宝你无聊，所以我准备了刺激的。哼，当当。什么？同归于尽，永不分离。做梦都不放过我。刚才去洗手间了，我。哼，你可以啊，设计图 shit， 做人还不诚实，啊？哼。我叫苏菲，今年22岁，史上最年轻漂亮的韩国海归，现在是魔都一家玩具公司最年轻的设计师。工作很辛苦，但是我一点都不在乎。主管爱挑刺，那是他嫉妒。去年公司成功推出的伊丽莎白就是我设计的。不要太骄傲哦。要说有什么不如意，那就是，哎，谁不想有一个有钱又帅、能拿得出手的男朋友？想我当年学韩语，去留学，就是为了有朝一日能和心目中的男神说上一句话。슬비야, 애인이 생긴다면 한적한 숲길을 같이 걷고 싶어요. 슬비야, 같이 걸을까? 可现实却是。 苏菲，你怎么不回信息？我已经到你公司楼下了。苏菲，又加班了。电话都顾不上看，累死了吧？看到你才叫真的兴奋。来，背你。你就没有一点正经事吗？除了在我面前晃啊晃的。看来你今天心情真的是很糟糕，都怪我。哦，你还有自知之明啊？全都是我的不好，你随便撒气。我今天不想看见你。别啊，宝贝，我有正事今天。你能有什么正经事？嗯，我们出去玩吧。什么？嗯？跟你出去，就是在家附近的公园里坐一天。别再提什么出去了，我已经和你坐够公园了。不是，不是我说的，是出去旅游。你别吹牛了，就你那点工资，不要开玩笑了，乱开空头支票。你能不能识趣一点，赶紧消失掉？苏菲。你不是想回韩国吗？一直看你最近干活这么累，我就私自安排了。呀，你有病吧你？你凭什么偷偷给我做安排啊？相信我吧，真的。什么？相信你？
雨马上就停了。你耍我啊你！让我站在这里傻傻的等雨停？哎呦，放心吧，我在网上预定了专车。专车？嗯。看在钱的份上，就给你这次面子。前面不远了。你在韩国住了好几年，城市的风光早就看遍了，所以我花了点心思找了好多，才找到这条民宿线。花了点心思，花心思省钱吧。哎，苏菲，饿了吧？餐厅我早就订好了，网上评价超高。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什么评价超高的餐厅，难吃死了好不好？什么超级本土的民宿，打死我也不想再回去了。猜猜下面什么安排？哦，啊，就是这里。听说那边有一棵很有名的许愿树，适合你这种有梦想的人。那都是骗人的，你怎么会信这种东西啊？没骗人，网上的评论特别多，说这棵许愿树特别灵，都是韩国人的评论。这才叫地道。天灵灵地灵灵，如果你真的有灵，让我赶紧摆脱眼前这一切吧，摆脱后面这个人。我想要的是电视剧里那样的欧巴，哪怕是艳遇，我实在是不甘心就这样。都开始许愿了。已经许完了，你想知道吗？我的梦想。好，那我也许一个。我想和苏菲永远在一起。这个就不用再许了吧，愿望说出来就不灵了也。别在这浪费时间了吧，我们快走吧。还有其他的吗？别急，请看。好不好玩？好玩吧？好玩你个头啊！你觉得哪里好玩？刹车呢？刹车没有了！菲菲！菲菲，疼吗？伤到哪儿了？够了！旅馆像你一样，破枪管像你一样，查自行车像你一样使。对不起，没事吧？我像没有事的样子吗？真是脑子进水了，活该这样相信他。不让你跟，就真的不跟了啊！气死我了，幼稚、自以为是江云。从现在开始，我跟你玩完了。
谁啊？中国人还是韩国人？是没有国界的，你不知道吗？你是谁？爱情女巫。爱情女巫？江云让你很头疼，照你现在的样子看，得分手。我可是被你召唤出来的，不信？再试一次。不要，我信，我相信。好孩子，你的爱情就交给我了。真的吗？我叫 Helen， 以爱情为生。那你打算要怎么帮我呢？先看看这些塔罗牌，来吧。哎呦，这么多喜欢的人，梦中情人不少啊。小姑娘很花心嘛。才不是。这张吗？七星连珠已经说明了一切。七颗星告诉我你会有七个男人。七个？开玩笑，我一个都没有。别急，再选一张。还没遇上一点都不奇怪。从牌面看，目前是有一片云，星星被挡住了。乌云，江云。江云，没错，就是他。我头顶上的乌云真是快把我气死了。自从遇到他，我的人生就彻底被乌云罩了。你能告诉我我现在该怎么办吗？你愿意听我的吗？愿意。海伦大神，我求求你了。好吧，只要你相信我，我就会帮你的。再给你一次机会。哦耶！看不出你的命还真不错。什么什么？快点告诉我。从今天开始，每天都有一个欧巴出现在你的身边，个个都是你想要的。一共有七个，你的好运就要开始了。幸福来的也太突然了吧。那我的好运会从什么时候开始呢？别急，帮你是有条件的。我答应，我什么都答应。如果这七个帅哥你一个都没有牵手成功，以后就再也没有男人喜欢你了。而且你还会失去现在所拥有的，孤独终老。不可能，我的问题是一直没有遇到对的人，只要遇到他了，我绝对不会让他跑掉的。好啊，给，这些是你的命中男神。从今天晚上开始，睡觉的时候把牌放到枕头下面，心里默念着你喜欢的那个男人。对了，还要注意，想的时候要虔诚，集中精力，梦想就会变成现实来到你身边。命中注定遇见你。
都听明白了吗？那就开始了。总是盼望早日遇见你，可是你却始终也不出现。自从在梦中见过你，就相信你一定会出现。我日夜思念的梦中情了呢，宁足足定遇见你，遇见了亲爱的你。想骗